来看一下一些车辆电动车跟混成车的一些基本架构啊。所以如果是电动车的话，我们就是有一个电源的储存，那通常是电池一般的铅酸电池啊，或是磷酸锂铁电池啊，燃料电池提供电源到马达的这个驱动器，然后传递到马达这边来然后带动我们的机构。by the way， 我们这门课两个很重要关于电动机械两个 component 我们没有讲到，一个是电池，那个电池可以去化工系修那一个是什么 driver？ 如果想要进一步的了解电动机械，可以去电机系修他们的这个 power electronics 功率电子学有讲到 driver 的设计那廖聪明老师他有开电机设计那就是教你怎么去控制电动机怎么去控制电动机。那控制的部分我们在这门课没有讲，我们讲的都是 open loop 的特性，而且特别是静态的时候的特性，稳态的时候的特性，我们没有讲动态的特性。就是这样，等数对不对？对 ，omega P 等于 T omega， 对不对？是什么？然后要求 T 就把 P 除以 omega， 对，那个都是在平均的状况之下，或是说在等数的状况之下。我们这课没有讲动态，没有讲驱动，没有讲控制，当然也没有讲电池。如果对这个领域有兴趣的话，可以在学校里面这个找一些课，把这个部分把它补足。那如果是电动车的话，我们这边的刹车啊，或是油门啊，基本上就直接连到哪里？我们的控制器。那这控制器呢，这个去控制我们的这个驱动器，power converter 就是这个驱动器，然后去控制这个马达。那下面这边呢是能量管理系统，我们电池，那这个电池呢提供驱动器的电源，也提供这个控制器的电源。那这电池要有一个能量管理系统，告诉你什么时候要充电，然后充电的时候平不平衡，那什么时候充电 OK 了，那这边如果说你要对电池充电的话，有一个 energy refueling unit，那车子的话还有一些需要一些辅助的一个动力，比如说你有动力方向盘，那动力方向盘的话也可以，你需要有电子提供一个辅助的动力，或甚至是你要有冷气，如果电动车，也是由这个电池这边来，所以这是一个电动车的一个系统的架构。好，那你真正要去分类电动车的传动系统，我们可以有几个分类，第一个，这个 M 代表的是马达 ，OK， 那 GB 代表的是 gearbox， 齿轮箱 ，D 代表的是 differential gear， 插动齿轮，可以吗？那 FB 这边的 FG 代表的是 fixed gear， 固定的齿轮，固定的减速比。好，所以第一个形式是马达经过离合器到这个 gearbox， 齿轮箱到传动这个插动齿轮，然后分配到两个轮子，可以吗？可以吗？那第二个架构是，这离合器就不需要了，它一直接到这个 gearbox。好，那第三个情形呢是什么呢？马达就在我们这个轴上面，那它透过固定的齿轮减速，那 differential gear， 然后传到两个齿轮。可以，那第四个架构是什么？我左右两轮，我说各用一个马达，可以吗？我就有电控来让它可以怎么样差速，对不对？所以这样的话我就不需要插动齿轮机了。所以它通过一个固定的一个减速，就带动这个轮子。那在这个部分呢，如果你马达挑得好的话，事实上，你可以把这个固定的一个的齿轮呢，直接放在这个轮子上面，就是第五个架构。那第六
第二架构就是什么？我轮子就是马达。哎，我们拿过来给你们看过，哦，那轮毂马达，对，轮子就是马达。哦，那好处是轮子跟马达就怎么样整合在一起，那缺点是什么？轮子就变得很什么，很重。哎，好，所以几种形式哈。那对于马达的使用呢，有一个趋势是，好像在欧洲、在日本、哦，在亚洲，这个马达通常会使用这个泳池的同步马达，啊，或是直流的无刷马达，也就是里面有磁铁，有磁铁，啊，有磁铁的话，它的这个转子的磁场的这个整个磁场建立都不需要电源嘛。所以它就比较省电，对不对？那缺点是什么？因为稀土元素这个很缺乏，很贵。那在美国，他们喜欢用什么？猜一下。啊？什么马达？已经相对于磁铁没有磁铁了嘛？什么马达？感应马达。OK， 所以 Tesla 它是用什么？感应马达。好，所以这个反正现在有两个主流哈，两个主流还没有说哪一个马达定于一尊哈。不过也有人在用磁阻马达，哦，磁阻马达应该是很有潜力的，因为磁阻马达它本身也不需要磁铁，还记得磁阻马达吗？忘记了，有点像步进马达，对不对？他希望它的磁阻变小，对，好，所以。这个同步磁阻马达是非常有潜力的哈。它是前轮是驱动模式。其实这个无所谓啦，这个也有前轮驱动，你把它看前轮驱动、后轮驱动都无所谓，主要是这个马达是跟这个轮轴跟这个轮子的关系而已。好。像是 DEF 啊？什么？这里面的那个 DEF， 它的那个两个轮是有不同马达。你说哪一个 F 啊？哪一个？D。对，两个马达，对。对啊，两个不同的马达，对。所以要协调啊，所以要协调啊，两个马达要协调。要有电脑。对对对，要做整车的控制。他们会故意让它不同速度，就可以达到转。会啊，就可以转弯啊，对啊，差速就可以转弯啊，可以。如果这两个马达可以速度可以任意控制，你就可以不用太管那个叫什么，那个瞬间中心那个滑差那个问题。我可以透过控制转速来让它不会有滑差嘛，对不对？比如说这个对这个马达对这个车子来讲，它旋转中心在这里，对不对？那我就可以控制马达，这边转速就怎么样慢一点，这边就怎么样快一点。那混成车通常会有两个能量的来源，这样有两个 energy source， 那如果是油电车的话，一个是什么？引擎，一个是什么？一个是电，对不对？一个是马达。然后呢，他们都经过一个能量的转换，接到这个负载上面来。可以。那当你有两个 energy source 的话，这能量的流动就变得很有趣了。能量流动会变得很有趣。当你这个 energy source 的话，你就这样流过去而已嘛，是不是？或者从这边回冲回来，可以，刹车回冲，那如果你有两个 energy source 的话，我们举例一下，第一个是 powertrain one alone delivers its power to the load， 只有走这里，可以，就是纯引擎的模式，可以吗？可以吗？那第二个是什么 ？powertrain two alone delivers its power to the load， 这是什么？这边是电哈，所以这个能量从这里流到负载，这是纯什么？纯电动的模式。
OK， 然后第三个是 both powertrain 1 and powertrain 2 deliver their power to the load simultaneously， 所以油跟电同时作用，引擎跟马达同时作用。那第四个是什么 ？Powertrain 2 obtains power from the load， 什么意思？这负载的能量传递到这个电这边来，是在做什么？刹车回冲，可以吗？这个轮子的动能转成，所以这时候马达变成什么机？发电机，可以，可以。啊，那再来是 Powertrain 2 obtain power from Powertrain 1， 这什么意思？这个引擎对什么充电？对这个马达充电，不是啊，马达当做发电机啊。可以，啊，然后充到这个电池来，可以吗？好，所以当你有两个这个 energy source 的时候，事实上还有6、7、8，啊，这个有点琐碎，各位自己看一下。好，所以当你有两个 energy source 的时候，它整个能量的流动就变得很多样。好，那所以在车辆里面有引擎又有马达，这种车子，啊，这种马达不是做启动马达，而是做驱动的啦。所有车子里面都有马达啦，知道？为什么？那个叫启动，可以吗？可以吗？我所谓马达指的是驱动马达哈。那有马达、有驱动马达又有引擎，这种车叫什么车？混成车，对，那叫 hybrid vehicle。那这个 hybrid vehicle 又有分2种，啊，一种叫做这个 battery operate， 一种叫做这个 plug-in， 啊 ，plug-in 意思是说那个电池可以怎么样充电，啊，另外一个是电池不需要充电，那电池电从哪里来？引擎去对它发电，了解？啊，所以一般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些混成车，什么 Camry 啊、Prius 啊这些，啊，主要都是什么？哪一种 ？Battery， 可以，那个电池不需要充电，不需要再，啊，他跟你说这个电池保固啊10年的，啊，可是你一换那个电池就很贵，了解？啊，相对那个电池的容量会比较小，可以吗？所以它在纯电动模态的时候不能够撑很久，了解？如果是 plug-in 的话呢，那电池就可以比较大。好，那纯电动模态的时候可以撑得比较久，没问题。好，这个 hybrid electrical drive train 的一个架构。这边是油箱 ，IC engine 就是内燃机 ，internal combustion engine， 接到发电机，啊，然后接到这个发出来的电经过我们的功率调节器、功率转换器，啊，一个电路，啊，把这个电能够送到什么 battery。了解，好，那马达在这里，马达的电呢可以从 battery 来，也可以从什么引擎透过这个 power converter 过来，这第一种架构，看得懂吗？所以这里面的引擎是什么作用？专门用来干嘛？发电，所以引擎可以做的比较小一点，对。哦，可是这个马达就要比较大一点哦，这都是马达在驱动的，了解？好，所以在这种架构之下 ，as battery 事实上你也不用去充电，都是靠加什么？加油啊！那你不是说这个引擎效率很差吗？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在这种情形之下，我引擎可以都是在固定的什么转速嘛？我需要变速吗？不需要啊，因为我没有行车形态的问题啊。它永远都是在操作它在它的最佳效率点，对马达或是对这个 battery 来提供电能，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
可以哈。好，那第二个是什么 ？Fuel tank IC engine 引擎接到一个机械的耦合器，而且耦合器通常是一个行星齿轮组。啊，行星齿轮组一般齿轮组就一进一出，对不对？可以。啊，行星齿轮组可能2进1出，可以。啊，或是那 battery 这边电，然后呢 power converter 啊，功率转换器接到马达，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引擎跟马达是并联的，是不是？并联的啊，所以这个叫做 parallel 的一个 type 的一个 hybrid vehicle， 所以这2个是并联的。那透过这个机械的耦合，啊，来结合它们的动力去驱动这个车子。啊，当然你也可以去调整这个机械的耦合器，让它单纯是引擎，或是单纯是什么马达。了解，了解。那第一种呢，这个叫什么联？这个叫并联，还是这个叫什么联？串联。啊，一个是 series， 一个是 parallel。好像Honda的东西好像是串联的，然后 Toyota 的是并联的。没有，我收回。我只有确定那个 Toyota 是并联的，Honda要再了解一下啊。不过 Honda 的混乘车现在比较少啊。我就前一阵在要买车在看，因为 Honda 的 Hybrid 只有做跑车，100多万啊，看起来很漂亮，2人座的。他说他先前那个他们那一部油电车叫什么，在台湾卖不好，所以就没有再卖。啊，小车啊，后来他们卖的是一部2人座的跑车，很漂亮啊。好，那第3种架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引擎呢，可以直接接到车子，它可以直接驱动车子，了解？那它也可以怎么样？带动发电机，去对引擎充电，对马达，对 battery 充电，然后带动马达。所以这架构就比较复杂，它又有并联，又有什么联？又有串联。所以第3个是什么 ？series parallel 的一个 coupling。OK， 嘿，那第4个是什么？第4个是，这引擎可以去驱动车子，它也可以透过发电机，这个有发电机去对这个电池充电，来带动这个马达。那这边，抱歉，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叫做 motor generator。那这是什么意思？这个东西可以当马达，也可以当什么？发电机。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意思是说，这个部分它可以当做启动马达，也可以当什么？发电机。可以。那这个东西呢，叫做 ISG。这个整合的启动马达跟发电机，它有个好处，它可以做到一件事情，叫做怠速启动。也就是这个马达，一般我们的启动马达跟引擎的连接是怎么样？启动马达把引擎带起来之后，接下来它就怎么样？就脱离了。这个启动的时候听到这样嚓嚓嚓嚓这种声音是什么？引擎转起来，对不对？不是马达转起来。那马达的齿轮去咬合什么？引擎的轴。所以一个东西在转，一个东西不转，咬合之后你就听到声音。可以。那当启动起来，这个东西就怎么样？退开来了。可以，就让引擎自谋生路。了解？好，那这个 motor generator 这个 ISG 的意思是什么？我就没有这个东西，我引擎跟马达直接就一直都接在一起。
所以那个马达一刚开始把引擎启动起来之后，接下来引擎开始带动，那个马达就不脱开，可是它当什么？发电机。有这个 ISG 就可以做一件事情，叫怠速启动。比如说你停红绿灯的时候，停红绿灯，我们以往就是反正刹车含着嘛，对不对？可是怠速启动的时候，它就会怎么样？引擎就会熄火。当然你刹车，你停红绿灯，你也可以把引擎熄火，没有人阻止你。可是你等到变成绿灯，你就要怎么样？重新点火，对不对？对，重新用启动马达，了解？你就会再听到一次什么声音？嚓嚓嚓嚓的声音，你就觉得这样很伤，对不对？了解？所以怠速启动就是这个引擎跟马达都是接在一起的。那怠速的时候，我就不让它怠速嘛，对不对？我就让它关掉了，对不对？引擎就怎么样？就熄火了。那接下来变成绿灯的时候，怎么样？直接把马达带起来，引擎就带起来了。带起来之后，它也不用脱离，它就当发电机，可以吗？可以吗？所以这个部分就是一个叫 ISG 的一个架构。那 ISG 比较不好设计，那原因是什么呢？同样一个东西要同时当马达跟当发电机，这个要求不一样。马达比较喜欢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或者它比较适用在什么样的状况下？低速、高速。低速啦，启动啦，对啊，在这个情形，主要是用在启动低速，对不对？所以我们会针对它的低速的性能去做最佳化。可是发电机呢，是在什么？我们希望高速的时候什么？感应电容是很大，对不对？反正马达在高速的时候我要弱磁，对，我希望感应电容是小。我们希望马达的感应电容是小还大？一个好的马达，我希望感应电容是小还大？小，对不对？因为吃掉电压。可是一个好的发电机，它感应电容是要怎么样？要大。所以当你有一个电动机同时要做马达跟同时做发电机，这个设计上是要很小心的，因为这是两个不太相同的一个性能的要求。ISG。好，那剩下的部分，接下来就要讲行星齿轮哦。我觉得可能没有这么多的时间，我们这门课就先上到这里。